师兄，救我！即将你设了局，又与你法宝相冲，咱就败了。真见了他，我下不去手。后来天命人赶到，我打斗不过，斗笠已被那猴子叫到翻天覆地。区区一只猴子也忒无礼。 你救伤未好，又被他大做心上。放心，我替你打点。师妹，我的那样东西，可还在你身上？还在。师妹啊，你虽样样不济，能把天命人引来这里。 再吞噬掉天命人的结余根气，我便可不再受昆仑摆布。师妹，你的仇我自然会报。你哭了一辈子，安心去吧。 No.
one. Mm-hmm.
你还是和那时一样笨呐。 初见的桥头，月光在西边的城楼，思念是眉间的忧，月年年望相思，寻常最长久。 汹涌如交流，忐忑似情愁。有你相伴这一路，多么多么自由。云卷云舒风起，从立春到立秋，在那一刻我爱上你。 所有，忘了是心田的狗，记得是老头的粥，只。
本事虽有长进，却还是个笨货。这番不但伤了悟能与他的小情人，还毁了人家的大阵，罪过，罪过。凡人也好，神仙也罢，都想着戒断过往，重启炉灶。可命运啊，就像爱人的舌头，嘴里一套，心里一套，哪怕亲口尝到，也不知到底是想要还是不想要。料想这位定是冬天里的上仙，当年七情迷墨、多目遭伤两难中，是毗蓝菩萨出手解困，不曾有天庭协助。可那孙悟空行事不论规矩，难说他没有去搬别的救兵。当年这蜈蚣精被毗蓝菩萨收服，囚在紫云山，是上方求请方得生还。神仙做事多让耳目代劳，本尊坦然自若，如下棋一般。可怜那些棋子啊，他们明明自知是棋子，却心怀侥幸，甚至以此为傲。天庭的官职亘古不变，然则神仙之位却未必总是同一人所居。这些个蜘蛛精亦如是，更迭不休，一代又一代。情丝不斩，哪怕封了净坛使者，也是俗人一个。
从总督天河的天蓬元帅，到福陵山的朱刚烈，再到取经的朱悟能，本性一点儿都没变。也罢，做个直肠的痴汉，定能少些烦恼吧。这大公鸡乃毗蓝菩萨之子，名卯日星官。当年降服白眼魔君的绣花针，便是他日眼里炼成的法宝。独敌山琵琶洞，他还曾叫死过一只大母蝎子，可谓昆虫天敌。